还是要提的。它往外面抬一点。好，那就比较大面。过啊，还没做过新的。哎，你也买这个牌子哦？就是小时候它永恒就是你们平常出来的时候，你都买20啊？因为也大，你的大，你要而且你都买龙眼木吧？没有啊。然后你之前不是会自己弄东西？好像也没有。之前自己弄那个弄那个有那个枕头套是自己的。调工具。
歪歪的。木头是自己带还是自己带的，自己带来的。对啊。这上面很厚，不会有湿气，让它拉出来就好了。煎下来就好了。这个煎下来就可以。对啊，感觉很棒。嗯，如果说去野营的话，来些和西边就很棒。对，这很帅，它是茶几，接那个 IGT 的，真的到了。对，香樟啊，这样闻更香。对啊。为什么那么多木头？大家都会剪我。去捡啊，你来不及了，我们要把我们木头烧完。所以这个烧应该不会有味道。有点香。有没有3小时？有一点点。有啦，3小时差不多啦，对啊，至少要3到4小时，要半天。 3个半小时左右。如果很认真爬，其实3小时以内。而有的人就是边爬边拍照，又可能野餐的也有，那个就要比较久了。慢慢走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它那个是几丈？这个应该不是一区吧？B2区是几丈米的2到3丈，2丈也可以包区，最多3丈，不能超过。这个是一区吗？没有，这是景观区，所有的电信这边就是手机信号最强。你好。你好。
对啊，他们是早上自己去捡。太冷了，8度。可是我看温度还好啊，现在8度。我刚才看已经还是那种。随时就开着，随时要我就方便，这样安全感。上工，随时可以上工。对。你帮我拿个头灯好了。很强，是很强。我的里面那个洞逃火出来，对啊，没有风就不会。我觉得你下次可能要穿更厚的袜子，然后你要穿2件裤子。不要穿吗？应该是没了吧？刚为什么公休？为什么还是那么大？其实没有，应该是没有折好，应该折好一点应该就可以，因为它的长度是固定的。一样的。它没有那个什么塑带。有啊，袋子做的太刚好了吧？